具有50多年收藏经验的玉山庄，这次特邀珠宝设计大师王鹏来美举办个人作品展。王鹏钻研珠宝设计长达25年，现为中国高级工艺美术大师，其设计的珠宝在国际珠宝展中备受青睐，作品多次夺得大奖。2018年年初，王鹏设计的珠宝作品大吉大利，又荣获了第9届中国珠宝首饰设计与制作大赛的个性创意奖。新闻发布会上，蒙氏市长林达坚、盛改博市议员廖清河、核桃市市长苏王秀兰均到会，并向设计大师王鹏颁发贺状。把这次的这个展览呢，呈现给我们整个美国和洛杉矶的这个所有的朋友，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设计。我们呢，这个多年以来呢，就是做的是这种艺术珠宝。这个艺术珠宝呢，不同于普通的珠宝的这个概念，它呢是需要一个非常，就是巧思，非常有创造性。这种珠宝呢，它和别的都不太一样。环球东方记者李玉冲、洛杉矶采访报道。